很多跨境人现在其实还没意识到，2026年了，真正淘汰你的可能已经不是同行了，而是那些会用 AI 的同行。现在跨境圈最恐怖的一件事，不是没订单，也不是广告费越来越贵，而是你还在熬夜剪视频的时候，别人已经开始用 AI 一天量产50条素材了。你还在一个个手动回复客服，别人已经 AI 自动回复了。你还在慢慢改图、修图、抠图，别人已经开始 AI 批量生成广告素材了。最可怕的是，很多人到现在都还没意识到，整个跨境行业的工作方式其实已经彻底变了。前几天我看到一个跨境新手在群里直接崩溃了。他说自己每天忙到凌晨2点，白天处理订单，晚上搞视频、改详情页、回消息、看广告数据。结果到最后复盘的时候，发现好像什么都没真正推进。下面一堆人安慰他说：正常，跨境都这样。但说实话，我现在越来越不认同这句话了，因为现在很多跨境人类，并不是因为业务真的大到做不完，而是还在用2022年的方法硬扛2026年的竞争节奏。以前做跨境，大家拼的是谁更能熬夜，谁更能吃苦，谁更能干。但现在真的不一样了。现在真正拉开差距的，已经开始变成谁更会利用 AI， 谁更会利用工具。大家好，我是淘七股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期视频我想跟大家聊聊2026年真正改变跨境工作流的几个 AI 工具。有几个工具我甚至已经固定在浏览器标签栏里了，基本每天都会打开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，麻烦点个赞、订阅、分享。下面正式开始我们今天的内容。先说第一个，也是我现在用的最多的一个工具 ，ChatGPT。先说句可能有点扎心的话，现在很多跨境卖家对 AI 的理解，其实还停留在帮我写个标题、帮我写个产品描述这个阶段。但真正已经开始吃 AI 红利的人，现在已经在用 AI 做客服、做 SEO、做广告、分析评论、批量生成 TikTok 脚本，甚至已经开始搭自己的 AI 自动化流程了。而这些里面，我目前用的最多的，其实还是 ChatGPT。很多人其实低估了 GPT， 总觉得它只是一个聊天机器人，但我现在越来越觉得它更像一个跨境运营助手。我现在很多事情第一反应已经不是 Google 了，而是直接先丢给 GPT。比如让我分析 TikTok 爆款标题，帮我生成美区广告文案，整理 SEO 长尾关键词，分析差评核心问题，甚至独立站 FAQ。现在很多内容基本都是 AI 先帮我打底，我再人工微调。而且说实话，这种效率差距真的特别明显。以前你可能一个晚上只能慢慢磨一篇文案，现在 AI 几分钟先给你跑出来10几个方向，你只需要挑、改、优化就行了。而且今年 GPT 最大的变化，其实已经不是会写文章了，而是开始具备执行能力了。它越来越像一个 AI agent， 会搜索、会分析，甚至开始会调用工具。很多跨境人还没意识到一件事，未来很多岗位不一定会被 AI 替代，但大概率会被会用 AI 的人替代。这个趋势其实已经开始了，而且已经越来越明显了。接下来这个工具，我感觉很多跨境美工现在已经开始偷偷慌了。Canva AI。以前做跨境设计最头疼的是什么？改图。尤其老板一句再高级一点，再欧美一点，再像苹果官网一点，设计师当场沉默。很多团队应该都经历过这种场景，但这2年 Canva AI 真的越来越猛。说实话，我以前其实有点看不起 Canva， 总觉得它太小白，不够专业。但后来真正高频使用以后，才发现它最恐怖的地方根本不是专业，而是它把普通人的生产力直接往上拉了一大截。尤其现在 AI 功能接进去以后，很多原本需要设计师反复沟通的事情，现在一句话就能生成。产品海报、TikTok 封面、广告 banner、促销图、社媒帖子，现在很多运营自己就能直接做，根本不用排队等设计。特别是做独立站的人，应该会特别有感觉。
以前改个首页 banner 可能来回沟通半天，现在 AI 先生成，自己再拖一拖，改一改，十几分钟结束。而且 Canva 现在已经越来越不像单纯设计工具了，它开始往内容工厂方向发展，图片、视频、动画、文案全部都在整合。很多小团队最明显的变化就是，以前5个人干的活，现在2个人已经能跑起来了。接下来这个工具，最近跨境圈真的越来越多人在聊 Synthesia。我去年其实还觉得 AI 数字人有点假，但今年再看，真的已经开始有点分不清了。尤其很多海外广告口播，你认真看半天，最后发现可能真人都不是。现在越来越多跨境团队开始用 Synthesia， 它的逻辑其实特别简单。你写脚本，它帮你生成数字人口播视频，支持多语言、AI 配音和虚拟主播。真正让跨境团队上头的地方就在于，它不需要真人反复拍摄。以前做视频，租场地、找模特拍很多遍，后期再剪，一条视频能折腾1天。现在很多团队直接 AI 数字人批量生成。最夸张的是，它支持多语言。同一个视频，英语、法语、西语、德语可以直接批量生成。这对跨境业务来说真的太香了。尤其做 TikTok、YouTube Shorts、独立站产品视频的人，效率提升特别明显。当然，现在 AI 视频还没到完全替代真人的程度。仔细看，还是能看出一点 AI 味，尤其情绪和动作细节。但问题在于，大多数广告本来也不需要什么奥斯卡演技，它只需要能量产、能投流、能转化，其实就已经够了。接下来这个工具最近真的越来越火 ，Runway。尤其做 TikTok 和品牌视觉的人应该已经听过，它现在已经进入文字生成视频的阶段了。很多以前需要 AE、PR 摄影团队才能做的镜头，现在 AI 已经能直接生成。比如产品动态展示、AI 运镜、自动抠像、视频扩展、AI 转场，这些以前门槛很高的东西，现在已经越来越平民化了。而且最恐怖的一件事是什么？现在很多广告素材其实已经开始进入 AI 流水线生产时代了。Meta 甚至已经公开表示，未来广告会越来越 AI 自动化。很多人其实还没意识到这意味着什么。未来跨境广告很可能拼的已经不是谁更会拍，而是谁能一天生成更多可测试素材。因为广告本质上就是测试，你的素材产能越高，你就越容易跑出 ROI。所以现在很多团队疯狂研究 AI 视频，本质上并不是为了酷炫，而是为了真正解决内容产能问题。接下来这个工具反而是我天天都在用的，而且很多人可能会忽略 A-Convert。有意思的是 ，AI 越来越厉害以后，我反而越来越觉得很多老工具才是真刚需。比如 A-Convert， 我现在真的天天开，因为跨境行业本质上就是天天和文件打架 ，PDF、PNG、WebP、MP4、压缩包、合同、发票、平台资料，每天都在转换格式。有时候客户系统打不开文件，真的能来回折腾半小时。而 A-Convert 最大的优点其实就一句话，不用下载软件，打开网页直接转，简单、粗暴、稳定。很多时候真正耐用的工具未必是最高级的，而是你每天都会打开的。最后我想聊一点更底层的东西。这2年我最大的感受就是，整个跨境行业正在进入一个特别明显的 AI 重构期。以前大家拼的是货源、价格和供应链，现在开始越来越拼内容效率、AI 能力、自动化程度和视频产能。很多时候并不是你不努力，而是别人已经开始用10倍效率工作了。尤其未来这1年，我感觉整个跨境行业会越来越卷 AI 工具，因为所有人都会慢慢发现一件事 ，AI 最可怕的其实不是替代人，而是让一个普通人拥有过去一个团队的生产力。
所以现在真正拉开差距的，很多时候已经不是你懂不懂跨境，而是你懂不懂新工具。而且这个变化速度真的比很多人想象的还快。好，今天视频的全部资料，他们的链接都会放在视频的下方。如果你喜欢这种真正讲跨境底层变化的内容，也欢迎点个赞，订阅一下频道。后面我还会继续更新 AI 加跨境、AI 加 TikTok、AI 加独立站，还有现在很多跨境团队内部正在偷偷用的效率工作流。我们下期视频见。